Surprise! Joey, happy birthday! 你哪会知我生日？这生日哦，一年才一届啦，所以若无过哦，是足怕算的。大姐，想要买一个鸡卵糕，找一个水水的公园，咱做伙过一个生日好吗？我就是想要问讲，我已经进前你妈妈甲大林叔叔的相亲时阵，磁场敢若无啥着，但毋知影当时两个煞阁变较好。大林叔叔，多谢你替我妈妈买鸡卵糕庆祝生日。 别客气啦，因为若无新郎的介绍，我无多想着秋意啊。我看过伊哦，甲我妈妈出去足侪届，啊，大林叔叔嘛对我真好，我嘛会常常甲伊讲啊。我现在去找伊。